你总会想把车卖掉，车子用不到了，最近都没在开。放有一段时间。那你是有别台车吗？还是你要换新车？我还有别台车，哦，所以这台卖掉是没差的。你有没有想卖多少10几万那边左右。？10几万，因为我知道这台车应该残值快剩没多少了。好，我先看一下车好了。啊，你有没有问过别的车商啊？有问过啊，你报的是真的最高的。哦，报的算最高。对。那先寻一下外观，你目前有什么代修吗？目前的话没有，都是回到原厂保养。你应该都查得到它的记录。哦，后照镜有个性呢。对啊，很会叫呢，所以它会这样叫整路吗？它会叫整路，蛮帅的。帅。那我等一下如果有确定有估到，我把它开回去，就让它一直叫。所以除了这个代修，其他没什么代修。对。看起来就只有后保杆跟后照镜了。这个灯壳可能要整理一下。我在网络上是跟你报14万，要整理的可能我们也是要扣一点。我就扣后照镜的钱跟大灯要整理一下，烤漆我就自己花就好。该扣还是要扣，因为你们也是要回去整理啊。也是要整理完对下一个消费者负责。这个加大灯，帮我们扣个5000块好不好？13万5 ，OK 吗 ？OK 啊 ，OK。OK， 那我跟你写一下合约。好啊，那我们就跟这个一直叫后照镜一起回台南喽。对这台车有兴趣的，私讯官方 LINE。